Hello， 我是糖糖老师，圣诞节快乐！哦，糖糖老师这次准备了两组呢，可以自己 DIY 的圣诞礼物呢，啊，可以买回去呢，啊，送给自己，爸爸妈妈们可以买回去送给小朋友哦。那我们一起来看有什么样的啊 DIY， 有史莱姆，圣诞节的史莱姆 DIY， 还有呢我们的圣诞节的小饼干。我们在12月25号礼拜天早上9点半办的这个圣诞派对目前已经额满咯、啊、如果你真的想要参加的人呢，你可以用 LINE 里面呢、啊、用候补的方式啊。那这个商品的部分，我们当天要做的就是这一组圣诞节的好漂亮的史莱姆哦，以及呢我们会赠送这个饮料果汁瓶。那如果你很想要商品的人 也可以哦，我们现在目前呢商品是有多，所以如果说你想要买给小朋友的话呢、啊、也可以直接买回去送给小朋友哦。